原标题：海军陆战队首位华裔军官朝战时曾以我是中国人来扰乱志愿军。今天我们要说的这位叫做吕超然，旧金山人。20世纪初，他的父亲从广东移民到夏威夷，后来在加州定居。虽然吕超然生长在美国，但是他的父母都希望儿子可以记住他的中华血统，所以除了英语课程之外，仍然让他坚持学习中文，因此他的中文说得非常好。小时候的吕超然最喜欢看的书就是《三国演义》，并且深受这本书的影响。后来为了证明华人并不柔弱，18岁时就报名加入了海军陆战队。朝鲜战争期间，吕超然在海军陆战队担任机枪排的排长。当时身边许多人都比较震惊，因为他们从未见过中国血统的人担任海军陆战队军官，所以在和志愿军交手时，他们都怀疑他是否忠诚。一次在和志愿军的战斗中，毫无准备的美军遭受志愿军发动的突然袭击，当时一片混乱。吕超然后来在接受采访时称，当时情况非常危机，我们根本不知道中国军队藏在哪里。后来吕超然为了表明自己的忠心以及为了军人的荣誉，独自突围，让敌人朝他开火，这样他的部队就可以知道志愿军藏在哪里。果然志愿军抓住机会开火打击，但是也暴露了自己的位置。当吕超然到达中国军队隐藏的地方时，他在采访中透露道，他曾用过别开火我是中国人这句话来扰乱志愿军，这样就可以为部队的反击赢得时间。后来还获得了美军海军十字勋章，同时也在中国引起很大争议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